这两天录音在戴安澜的家乡，前面是一片田园啊，现在是早上的6点过8分，这边是戴安澜的故居村庄啊，清晨的村庄也非常的宁静，空气也非常的好，小鸟的叫声听着很舒服啊。我住的这地方离戴安澜故居也就20米，这个村庄啊不大，常住人口也不多，基本上都出去打工去了，在这里住的也就几户人家。这里是戴安澜将军的故居乡村。这边是田园啊，一片江南景色，在这里待了2天哈，也确实不想走。这2天也天天在下雨啊，在这里今天我打算啊待1天。我这个移动的家啊，在这里，后面是乡村，这边是田园，所以啊，房车旅行真正的意义啊，就是什么地方好就注册在什么地方。这么美的乡村，广袤的田园，让人放松解压。这样住在村里，在田野中走一走啊，这也是房车给我们带来的便利啊。这个村它没有宾馆，没有民宿，如果没有房车，能在这里住吗？太好了，这个地方。后面的旅行啊，我一定要学会钓鱼。你像这个河沟里面啊，都应该能钓到鱼。你们觉得这地方怎么样？前面。带你们看看白鹭，逛了一早上了，回家喝早茶。早点早茶都准备好了，生姜葛粉荞麦喝早茶，油条荷包蛋，这边还有泡饭。今天夏日啊，这小微风吹着也很舒服啊。这生姜啊，吃泡饭是最好。我这一路啊。这个继续分享这个房车旅行过程中的好的驻车地，也同时啊，也把我们老家的特产生姜推荐给大家。我们这个铜陵生姜它也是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啊，是铜陵地标性产品。有很多网友问我，这个橱窗里面都有啊。大小雨了，搬到里面来。把吃的饭再往前延伸一点。下雨啊，就在这里喝个茶了。这下雨啊，今天蒸个酱肘子啊，喝点酒。好，老在外面炖啊，因为不是高压锅啊，至少要炖3个小时，所以提前把它炖起来了。菜籽油。这个肘子一定要煎一下才没有毛菌味啊！加一点去皮生姜、干辣椒8角、灵魂辣椒酱、老抽、生抽、少许盐，加水。这雨停了，好像天也要晴了啊！把风机列一下吧。这个戴安澜将军啊，这个家乡这么好啊！乡村田园这么好的一个风光啊，用无人机把它拍一下。飞机启动，起飞。好的，起飞。高空巡航。飞得怎么样无所谓啊，关键是安全着陆啊。这个无人机是大疆mini 4 Pro，3块电池全飞完了。
哎呀，还是要练啊，不行哦。今天会把这个画面啊放到这个视频里面。酱肘炖好了，这边来个四季豆烧肉，辣椒边啊，起锅烧油，辣椒干煸一下啊，煸的有点焦黄就可以了啊。菜籽油、蒜子、辣椒，加盐、长豆酱、生抽，加点水啊。好，菜籽油，四季豆。四季豆不好烧，一定要用油给它煎一下。炒四季豆啊，一定不能过早的放酱油、放水，一定要用油把它煎到7、8成熟啊。这个时候啊，生抽、盐，适量水就行了。这个水啊，稍微烧干就行了。OK， 好了，这样烧出来的四季豆软烂好吃。鸡把也烧好了啊，烧的非常的软烂，你看，好，浇上汤汁，菜都蒸好了，开始啊。来这里3天，3天都在下雨，好在这回没有下雨啊。你看，喝酒啊，还有小鸟伴奏，马步金桥啊。就这么多酒啊，就把它喝掉。这个菜下酒还可以啊。这边是西红柿鸡蛋汤，然后这个是生姜、豆腐乳，还有烟韭菜啊。因为吃这个酱肘子比较油腻，先整上一杯啊。酱肘子我就喜欢吃这个皮啊，这个瘦肉我还真不喜欢吃。来，看味道怎么样啊？哇！这块酱肘子皮啊，2杯酒。来锅生姜，接油腻。这个辣椒边啊，其实这个菜很下饭，也很下酒啊。因为我在拍视频啊，其实这个辣椒边要多烧一会啊，一定要烧的软烂，这样才好吃啊。你看，这个四季豆因为用油煎过啊，也非常软烂，好吃啊。这个我只吃肉皮，这个瘦肉啊我是吃不下去。你看，来，先整一口啊。西红柿啊，也是我们当地的西红柿啊，汁多肉厚，稍微烧一下就烂了啊，非常好。来干一半。
在这里住了3天了，明天我就准备到巢湖。巢湖这边也还是非常好，去年我也在巢湖住过一晚。这个长江100这边我不太熟，但是巢湖这边我知道还是可以。明天也是必须要走了这3天都下雨，虽然我有2500瓦太阳能这下雨发电量少，现在也就60%的电了。所以我这个房子3年之内是没有问题这个旅行永远是到每一个地方都有一个新鲜感，然后让你惊喜，因为不同的地方有着不同的景色。这也就是一直吸引着我的地方来，还有一杯酒来，这杯酒干掉。正好，这最后一杯酒我喝到了。这个村子不但环境好，人也好他们在一起说，哎呀，真的好。不见好不？好，哎呀，行呗，行说话。来，我这干掉。行吧，我这几天都等着吧。这周边的村庄很多人知道这里来逛一逛，我要把它收拾一下，然后我也逛一逛。不下雨了，把车边上也收掉了，明天也要走了这个收拾干净，然后逛一逛往这边逛一逛你看吃个饭在这里走一走多舒服。你从那边走不就走回去了吗？然后我们往这边再逛逛走，往这边逛逛吗？我老板长也是70年命。好，来。逛出来了。我们给你逛出来了。这一圈逛过来，天也黑了，这边路灯都有安南故里离我们家也就60公里，看得见山，看得见水，技术乡愁，我爱这里。这里我还会再来让我流连忘返。离开这里真的是还有点伤感。那么明天继续北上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战友们我们就约着见